我也没有说抱太大的就是说更多余的想法去一定要赢或者不赢怎么样。我觉得现在我会比较以一个平常的心态去看待他们。 嗯，所以这个心态是和以前是不一样的。也不能说，因为我毕竟已经是这个岁数的人了，可能人在成长的过程中很多想法你会改变。可能现在我觉得奖项不奖项这种东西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我觉得能在这个尤其是现在这个经济大环境之下能够保有一份工作已经是非常幸运的一件事情，多余的我就不敢再想了。那以前对你来说是重要的，曾经是重要的。当然，因为每个人对自己的专业都会有追求，所以它毕竟是从专业上的一种肯定。我相信对每个从事专业的人都是非常重要的。嗯，那你觉得说在这一年里面，对于自己的表现什么样的一个看法，什么样的评价？我从我的角度来说，对待专业我都是100%而去做到最好。我觉得我不敢说自己的表现就是100分了，但是我的确是做了100分的努力。至于呈现在荧屏上，那就是应该由观众去评价了。